各位菩萨，阿弥陀佛，我们一起来学习地狱六交报这个章节。云何六交报呢？阿难，一切众生60造业，所造恶报从6根出。云何恶报从6根出呢？6根也称为6入，因为6根是6尘所入的地方，根尘相对就会起60来造业。众生受恶报的时候，6尘就会从6根而出，因为我们在地狱里面所见闻嗅尝觉知的一切，都是6尘来的。各位菩萨，我们先来看六交报之见报，也就是眼根所造之业所受的果报。临终见罪，此临命中人会看到自己坠入无间地狱。首先，此临命中人会先见猛火满十方界。为什么会见到猛火满十方界呢？因为在元章7大的章节里面，我们知道火性呢，它是周遍法界的。王者的神识，也就是阿拉耶识，它会飞或者会坠于烟。阿拉耶识会飞，因为火性是上腾的；阿拉耶识会坠，因为诸情所坠。我们知道情是属水的，水肯定是往下流的。此临命中人就会乘此烟气直入无间地狱。此临命中人会见到猛火，这是因为见觉是属火的。这就好比我们长时间看书或者是看手机的情况一样，看久了眼睛会觉得干，眼睛会觉得累。所以由此可见，见觉是属火的。本根发相，本根指的就是眼根，发相指的就是眼根在地狱里所看到的一切相。明见，边见恶物，如火蛇、火狗、牛头、玉足等，生无量味；或者是暗见，也就是既然不见，昏天黑地之境，生无量苦。楞严经很特别，世尊在楞严经里把眼根所对的色尘只是分为2种而已，那就是色尘只分为明和暗而已。这个王者为什么他会明见到地狱的这一切相呢？因中所造之业，这个王子在世间的时候，于明尘上明目张胆的造恶，了无忌惮。那为什么王者会暗见地狱的这一切呢？他的所造之一业，就是在世间于暗尘上蛮心昧己的造恶，全然不知羞耻。简单的来说，也就是此王者在世间的时候，他可以明目张胆的造业，他就会明见这一切。如果此王者是暗地里的去造这个恶业，他就会暗见这一切。本根和余根受报，本根指的就是眼根，余根指的就是眼根以外的另外那5根。在见报里，这个王者他的眼根造业比另外5根还来得重，
所以呢，眼根为主，另外五根为辅。当本根和余根互相交作的时候，这个王者会产生一些怎样的果报呢？我们也要知道，每一根呢，它都有它的属性。比方说，眼根是属火的，当火的这个元素还有另外那5种元素起了化学反应的时候，这个王者在地狱会看见怎么样的相呢？如是见火，那就会烧。当火烧火的时候，这个王者在地狱所见到的一切，就是铁床、铜柱等等的果报。那这个王者因中所造之业是什么呢？也就是见花容玉貌。这个因中所造之业在经文里是没有的，我们这里是参考元婴大师的开示。这个王者因为贪见美女啊、美男啊，结果因为这样子而造了上品的忤逆12，所以往生之后呢，就会坠入无间地狱，所见到的一切就是铁床、铜柱等等的果报。接下来我们来看耳根，耳根是属水的。当大量的火去烧少量的水的时候，所产生的元素就会成为种子，埋藏在阿赖耶识里面。当时间一到，种子起现行的时候，这个王者在地狱里面所听到的就是锅汤、羊童的声音。各位，我们可以想象一下，当大量的火去烧少量的水的时候，所产生的效果是不是和这个热水冒泡咕噜咕噜咕噜的情况一样呢？而这种因中所造之业，就是贪闻、娇声爱语。因为贪闻这种娇声爱语，好像你好坏哟。因为贪闻这种娇声爱语而造了上品的忤逆12，这个王者就会听到这样的果报。现在我们看鼻根，鼻根它的属性是气。当眼根的属性大量的火去烧少量的气，种子起现行的时候，这个王者在地狱里面会嗅到的就是黑烟、紫烟。我们可以想象一下，当我们在烧这个木材的时候，然而氧气越来越少，这个木材要熄灭了，将近熄灭的时候，是不是会有很多的黑烟产生出来呢？其实它的道理是相类的。而因中所造之业，就是贪嗅龙颜麝香。因为贪嗅龙颜麝香而造了上品的忤逆12，最终在地狱里就会有这种果报。龙颜麝香在现代来说，就是贪嗅男子啊、女子身上的那股香味啊。接下来是舌根，舌根它的属性是金。眼根的火，大量的火去烧少量的金。种子起现行的时候，这个王者在地狱里面所尝到的就是烧焦了的铁丸，还有铁梨。我们可以想象，大量的火去烧少量的金，肯定会产生这样的东西，来让这个王者去品尝，对吗？而因中所造之业，就是舌转甜言蜜语。也就是说，这个王者他贪讲这种甜言蜜语，
而造了上品的无力十恶，最终在地狱所受的果报就是这样子的。接下来是生根，生根的属性是地，眼根属火，大量的火去烧少量的地，种子现行之后，这个王者在地狱里面所触摸到的将会是一片的热灰，还有这个炉炭。我们可以想象一下，当大量的火把木材烧尽了之后，是不是会产生的热灰或者是炉炭呢？其实它的道理是相类的。而因中所造之业，就是贪触冰肌玉体，也就是爱乱摸别人啊。因为贪触这个冰肌玉体而造了上品的无力十恶，最终这个王者在地狱里面所触摸到的就是一片热灰，还有炉炭的果报。最后我们来看意根，意根的属性是风。当眼根的属性大量的火去烧少量的风的时候，在心里面就会看到星火迸洒、闪谷空界的情况。这种情况我们可以想象一下，当我们在烧柴的时候，突然间有一阵风吹来，是不是有很多闪闪烁烁的星火飞上天上，或者是说从天上飘下来这样子呢？他们的情况其实是相类的。而元婴大师所告诉我们因中所造之业，就是贪吃这个无机月夜呢。意思是说，当一个人他看了美女或者美男之后还不够，而每天都在想，最终因为贪吃这个无机月宴而造了上品的无力十恶，最终种子起现行的时候，在地狱里面就会受到这样的果报。而元婴大师告诉我们，因中所造之业来对应这个六交报，其实都是和邪淫有相当密切的关系的。而这也对应了四众境界里面戒淫的这个部分。如果不断淫，那就没有办法跳出这个轮回乃至成佛了。相信各位菩萨都有念过地藏经，对吗？地藏经，地藏王菩萨他告诉我们地狱的种种的情况，而在楞严经里面，佛陀却告诉我们在地狱里面种种情况背后的逻辑是什么。那如果我们学习了楞严经六交报的章节之后，再去念地藏经，相信那个感受应该会更深。2. 闻报。闻报是耳根所造的罪业和所受的果报，临终兼罪。就是说，造罪的人临终的时候，看到自己坠入无间地狱。此闻业交，现见波涛，莫逆天地。亡者神识，堕入波涛中。这耳根听闻的业和其他的业交作，因为亡者在六根之中，以耳根所造的业比较严重，而闻听是属于水，所以当罪人临命终的时候，就先看到波涛没逆天地，也就是很大的波浪淹盖了整个天地，看起来就像大水灾，到处都是滚滚的洪水。亡者的神识想要上升逃离，因为纯情无想，无奈被诸情所坠，因此呢就堕入波涛中了。亡者就会趁着此洪流，
愈沉愈下，最后就堕落到无间地狱中。听闻属水，本根发相，是说亡者堕到地狱里，依这文业所造的罪，发明2种地狱受罪的相，也就是开听之相和闭听之相。开听就是动尘，闻嘈杂喧闹，精神混乱。闹就是闹动的声音。此罪人在地狱里，因为听种种闹动的声音，所以精神就混乱了。闭听就是静沉，即无所闻，幽迫沉没于黑暗深渊之境。幽迫沉没是能令人落魄丧志的。因中所招之业，由于在世间上，在动尘上听到一句话有冒犯之处，就百般施设，想要去陷害别人，所以死了之后就堕到地狱里，遭受喧闹的业报。由于罪人在世间已进尘中，没有听到别人冒犯自己的话，可是心中却升起余力，想要去陷害他人，所以死了之后就堕到地狱里，遭受极无所闻的果报。耳根造罪业，与其他的根互相交作，因此受交业的果报。耳根属水，像这样的闻波，注闻也就是水注入水之中，罪人就会受到责罪结情。意思是说，在耳朵静听由阎罗王派下来的小鬼在那里骂和责备罪人的话。罪人在因中所造之业是什么呢？罪人在因中听到一句别人对我没有礼貌的话，就认为是在侮辱我，于是就起种种方法去诘责别人。这种兴师问罪的方法是非常严重的，是超出常情的。像这样的闻波，注见也就是水注入火之中，罪人就会受到雷震、啸吼、恶毒之气。是说罪人所听到的是打雷的声音，以及禽兽之类在大吼大叫的声音，这些声音听起来非常的可怕。同时罪人也会闻到恶臭之气。罪人在阴中听到一句别人讥毁自己的话，就眼睛表现得非常的愤怒而裂智。裂智是形容怒目相视，导致眼皮裂开，同时罪人也会大声的吼叫而正身突气。像这样的闻波，注习也就是水注入气之中，罪人就会受到雨雾洒诸毒虫，周满身体。水随着气而变，就会变成雨，变成雾，同时呢也会撒种种的毒虫。这种毒虫碰到身体的时候呢，皮肤就会被咬烂的。罪人在阴中听人说花香酒气，
彼时呢，就妄生贪着了，因此就造种种的罪业。像这样的文波，注位，也就是水注入金之中。罪人呢，在地狱里面就会受到脓血、种种杂秽之物的果报。罪人在阴中听到山珍海味，就想要贪尝其味，因此就百般网罗，来满足自己的口腹之欲。像这样的文波，诸处，也就是水注入地之中。罪人呢，在地狱里面就会遭受可怕的鬼、猛畜以及粪尿的果报。此罪人在阴中听到娇女美男的声音，就升起贪色的心，那身体就想要和他接触。像这样的文波，注意，也就是水注入风之中。罪人呢，在地狱之中，他的心魄就会被电宝吹碎。罪人在阴中听到不高兴听的声音，罪人就会设计图谋，出其不意的而害人。三、嗅报。嗅报是鼻根所招的罪业和所收的果报，临终兼罪。这嗅业与其他的业交作，罪人到了临命终的时候，先看到了毒气充满了远近。亡者的神识，因为刚开始看到毒气的时候，就想要跑入地下逃避，岂知毒气也充满了地下，所以又从地下溶出。但是情罪不深，也就是说他酒情所醉，所以呢，不知不觉之中又沉了下去，就直接堕入无间地狱了。嗅习属气，本根发相，就是依着鼻子嗅闻所造的罪业，显现出两种地狱受罪的相，也就是通闻之相和筛闻之相。通闻也就是通尘。在地狱中，由于嗅气所冲，变为种种的恶气，因为熏疾其难忍，因此呢，罪人就心神扰乱，筛闻也就是筛尘。此罪人由于在筛尘造业，现在就因为嗅气所冲，气筛不通，而闷急气绝，昏倒在地上。因中所招之业，是说罪人在人间的时候，在通尘上喜欢嗅闻龙麝珍馐之香味，而造种种的罪业。因此呢，罪人会在地狱中受诸恶气的果报。在世间呢，罪人由于在筛尘上不想要嗅臭秽的东西，因此呢，罪人会在地狱中受气筛不通的果报。鼻根造罪业与其他的根互相交作，因此受交业的果报。鼻根属于气，如是修包之气，冲洗，也就是气冲于气之中。罪人就会在地狱中
阎罗王会对质证明他的罪，屡见其刑。就是说，气见到喜，会更增加他的恶念。罪人在因中所招之业是什么呢？罪人在因中贪嗅色尘之香而造罪业，如是修包之气，冲见，也就是气冲于火之中。所以罪人在地狱就会看到火炬，这种火炬不是普通的火炬，乃是看起来很可怕，而且会烧死人的火炬。就是说，气见到火而成烧。罪人在因中贪视美女之色而造诸恶业，如是修包之气，冲听，也就是气冲于水之中。罪人在地狱呢，就会被没溺于羊汤沸屎之中。羊汤是将桶用高温烧热，使它融化，就像汤水一样。沸屎是沸滚的大便，这里的大便不是普通没有热度的大便，而是几千热度在沸滚的大便。也就是说，气见到水而成混，混就是指污秽不干净。罪人在因中贪闻娇扰的声音而造罪业，意思是说，有些女性说话很妖娇，听了这种声音而去造罪业的意思。如是修包之气，冲胃，也就是气冲于筋。罪人在地狱中呢，就会遭受到烂鱼、臭羹、臭气冲天的果报。也就是说，气见到胃而成臭。罪人在因中贪求艳欲之味而造罪，意思是说，罪人在人世间贪吃美食而造罪，在人世间吃了鱼肉美味，到了地狱就成为腐烂的东西了。如是修包之气，冲处，也就是气冲于地。罪人在地狱中呢，就会遭受到皮绽肉烂的果报，也就是皮肤破裂，身体烂掉，而成大肉山，有百千眼无量蛆虫扎实他的身体。就是说，气见到处而成杀害。罪人在因中贪求情爱之处而造罪业，生根属于处，男女相爱都希望有肢体的接触，因而造罪，现在就生根受果报了。如是修包之气，冲思，也就是气冲于风。罪人在地狱中呢，就会遭受到阳灰泼胀、飞沙掷石，击碎他的身体。阳灰是灰往上冲，同时又有瘴气，也就是一种毒气。也就是说，气遇到风而成飞扬。此罪人在因中内心是贪求欲乐之失而造罪业的，就是思动是属于风，四未报，未报
是说明舌根贪求美味所受的果报。临终煎坠，此谓业交，现煎铁网，猛焰炽烈。这是因为在生的时候，舌根造罪业是贪藏滋味，用网去捕捉禽兽、鱼鳖之类的，烹煎蒸酒，所以在临命终的时候，就会先看到铁网。颠覆世界，是说因为造杀无出不到，亡者的神识在看到铁网的时候，就急着想要穿透过去，却不易倒陷其头于网中，那一栽进去呢，就直堕入无间地狱了。舌根属金，本根发相，舌根贪求美味所造的罪业，显现出两种地狱受罪的相，也就是吸气之相和吐气之相。吸气是说从外面把空气吸进来，这种气一定是寒的，因此呢就结成寒冰，把罪人的肉身呢都冻裂了。吐气是从里面把气给吐出来，这气一定是热的，所以就飞出很猛烈的火，把罪人的骨髓都烧烂。因中所招之业，此罪人在人世间的时候，贪食众生肉所感，就是贪味觉气从外而入，因此在地狱呢就会受到寒冷的果报。此罪人在人世间的时候呢，贪食众生肉所感，就是咸味不美，故突而拎益他肉。因此罪人在地狱中呢就会受到猛火烧裂的果报。舌根造罪业，与其他的根互相交作，因此受交业的果报。舌根属于金，如是肠胃，立肠，也就是金立于金之中，罪人就会堕入地狱，阎罗王就会审判罪人，问罪人在阳间有没有吃肉。这个时候罪人就要承担认罪，既然认罪，罪人呢就应当去承受果报，负罪无迟。使罪人因中所造之业是什么呢？罪人在阴中贪吃众生的生肉，让那些众生承担忍受痛苦，含冤而没有办法投诉。如是肠胃利剑，也就是金立于火之中。在地狱中，罪人的眼睛只有看到燃烧石头的颜色，这种烧烫的石头一碰到就会受到伤害，这就叫做见火所烧。此罪人在阴中眼睛看众生被杀，或许是自己亲手杀害，又或许是叫别人杀。如是肠胃利听，也就是金立于水之中。罪人在地狱中耳根所听闻的都是锋利的兵器和刀剑的声音，这就是听水所当。此罪人在阴中听到众生被杀、烹煮、烧烤的声音，如是肠胃利息，也就是金
立于气之中。罪人在地狱中，鼻中只有闻到大铁笼，也就是感受看到大铁笼遍满整个世界的气，这就是习气所增。此罪人在阴中闻到以杀害众生的香气，如是肠胃，立处，也就是金立于地之中。此罪人在堕入地狱之中之后，就会受到弓箭穿身、弩射贯体之处的果报。此罪人在阴中，因为贪吃众生的血肉，如是肠胃，立思，也就是金立于风之中。因此罪人在地狱中就会遭感漫空飞热铁，如雨而下，因为一丝属风。此罪人在阴中，因为贪吃众生的脂膏，也就是贪吃众生的血肉。5. 触报，触报是身体接触所收的果报，临终兼罪。这触业与其他的业交作，罪人就在临命终的时候，现看见大山从四面来合，无复出路。因为罪人在阴中以地、水、火、风四大的身体来逼迫他人，现在堕到地狱中，就转为有形的四面大山。触业最重的是贪淫，因为罪人强迫被害人，使被害人上至失节，无所逃避，所以罪人就会堕入地狱中受苦报。命中的时候，亡者的神识看到很大的铁城，正在高兴有地方可以躲避了，却又看到城中有火蛇、火狗、火虎、火狼、火狮子等，非常的可怕，就不敢进入大铁城内。怎奈有牛头异族、马头罗刹等阎罗王的使者，手拿着枪矛，驱赶罪人进入大铁城门，直接向无间地狱去受罪了。身根属于处，本根发相，是说亡者堕到地狱里，依这身根的感触所造的罪业，显现出两种地狱受罪的相。第一就是合处之相，第二是离处之相。合处，合处就是说两边的山夹合起来，压迫罪人的身体，所以就骨碎筋断，血肉模糊。罪人骨肉血溃而死亡，巧风一吹又活了，活了又来夹，夹了又死了，就这样在地狱里面相续的受痛苦的果报。离处，离处是说贪于离处而造业，所以就遭感刀剑触坏其身体，让罪人的心肝都涂裂而粉碎的果报。阴中所招之业，是说罪人在阴中看到美貌如玉的女孩子，
就想要强迫和他成事，强迫他人，现在堕到地狱中，就受到河山假体的果报。是说罪人在阴中看到他有美色，就强迫和他做你不该做的事情，之后看他已经衰老了，就把他放弃，不照顾他，所以在地狱中就会遭受到刀剑触坏身体的果报。生根造罪业与其他的根互相交作，因此受交业的果报。身属于地，如是强合之处，立处，也就是地，立于地之中。罪人在地狱呢，生根就会遭受到用杵创打，用拐杖击打，用很利的刀刺割罪人的肉，和用箭来射罪人的果报。这些都是身体所遭受痛苦必迫的事情。如是强合之处，利剑，也就是地立于火之中。罪人在地狱就会遭受到闷热和火烧的果报。逼住就是热，逼不住就会烧。如是强合之处，立听，也就是地立于水之中。这果报就是罪人在地狱的道路上听到有很多人在惨叫的声音。狱主之宫前，也就是阎罗王的宫殿，宫门的两关都有传呼之声。来人啦，带他去看看这一世为人的所作所为。在断狱中，审判犯罪的地方都是审判惩罚的声音，判罪的依据都是审判结论的声音。大王，这人以屠宰为业，杀害了500条猪，300只羊，还有800只鸡。那就让他投猪胎500万次，投羊胎300万次，800万鸡胎，生生世世都被人宰杀来吃。冤枉啊，大王！我只杀了那么多的猪羊和鸡呀，为什么要投胎那么多次数啊？哼！难道你不知道种以得万的收成定律吗？总而言之，耳朵所听到的都是地狱里叫苦的声音，或者是阎罗王在审判罪人的声音等等。这都是在地狱里耳根所遭受的逼迫的事情。如是强合之处，立习，也就是地立于气之中。在地狱里，阎罗王会派狱主用布把罪人绑起来，放在袋子里，然后把袋口封起来，使罪人呼吸不得。附耳拷问，就是用布把罪人缠起来之后，敲击罪人。这些都是鼻息所遇到逼迫的事情。如是强合之处，立场，也就是地立于筋之中。那在地狱呢，狱卒会用犁来耕罪人的舌头，或者是用钳子把舌头拔出来，又或者是用刀子把舌头斩断。
从中间截成两半。如是强合之处，立斯，也就是地立于风之中。那罪人在地狱中，忽而醉，忽而飞，忽而煎熬，忽而炙热。煎是用火煎，炙是用火烤。所以罪人有时会感觉到燥，而有时呢会感觉到热。六，施报。施报是一时造业所感召的果报，临终间罪。这施业与其他的业交作，就在临命终的时候，先看到恶风，把整个国土吹坏。这个时候，亡者的神识被夜风一吹，就吹到上空去了。但是因为罪人的情感很重，被酒情所堕，情罪不生，所以就会从空中堕落下来，趁着恶风的力量，直入无间地狱了。施动属于风，有善也有恶，善风则能成就，恶风则能破坏。例如天气炎热的时候，一阵凉风吹来，感受很凉爽，这对人有益的风就是善风。强烈的台风一来，造成房屋倒塌，树木折断，人畜受伤，破坏力非常的强。那这种对人有损害的就是恶风。本根发相，是说一根所造的业发出两种地狱之相，第一就是不觉之相，第二是不迷之相。不觉也就是灭法尘。如果没有法尘，就没有影像，没有影像就是不觉。因为不觉，所以就迷极，也就是迷闷到了极点，内心会很痛苦，心神呢就会很错乱。心神一慌乱呢，就不停地往外奔走了。不迷，也就是生法尘。因为一根有知觉，就会感觉到痛苦的境界。罪人在地狱里就会被放入鼎或煎或烧烤，这种深受煎烧的痛苦深重难忍。一根造罪业与其他的根互相交作，因此受交业的果报。一根属于风，如是邪思所感召暴风，结思，也就是风结于风之中。那罪人在地狱里就能够看到他受罪的方域和处所了。一师遇到暴风，如是邪思所感召暴风，结见，也就是风结于火之中。这样子呢，地狱中就会有见业之境，能够照了罪人过去所造的一切罪业，而且还有和罪人一起做坏事的朋友出来指证他所犯过的罪行。就是眼见遇到暴风，如是邪思所感召暴风，结听，也就是风结于水之中。如果水
和风的力量是均等的话，那在地狱中，石头就会从两边合起来，把罪人夹死。如果是寒风水冷，就会成为冰，或者成为霜。罪人呢，就会受到冰和霜冻身的痛苦。如果水的势力略于风的话，就能够成为土；又或者是风的势力略于水的话，就会成为雾。就像微旱就会起尘，带湿就见雾等现象了。如是邪思所感召暴风，结习，也就是风结于气之中。撕叶的暴风遇到风就互相的磨荡，就能够变现大火车。阎罗王的使者就把犯罪的人赶到大火车里面烧，又或者是赶到火船、火坎里面烧。坎就是关罪人的车子。那无论是大火车、火船、火坎，都是在地狱中刑罚罪人的工具。如是邪思所感召暴风，结肠，也就是风结于筋之中。在地狱中就有大叫唤、为反悔、为哭泣等既可必恼的哀嚎声，也就是为遇到风便失。因为舌根是贪美味的，美味遇到风就消失，那罪人就会受到饥饿的痛苦，所以在那里大声的叫唤。此时罪人在地狱中受苦，反悔在人世间造了罪业，因此就发出哭泣等饥渴必恼的哀嚎声。如是邪思所感召暴风，结触，也就是风结于地之中。触遇风而展书的话，罪人的身体就会变大；触遇风而局促的话，罪人的身体就会变小。罪人互活互死，是说罪人在一日之中就有万生万死。或俯或仰，是说罪人被风吹到趴在地上的时候就叫做俯；如果被风吹到脸向天就叫做仰。